两个变态到极致的神器，请把它焊死到你的电脑上。第一个 Code Firmware， 它可以消除各类视频中的马赛克，无论是照片还是视频，都能实现从有码到无码的转变，哪怕是几十年前的老照片，也能在它的处理下焕然一新，其效果足以媲美专业团队。第二个海螺 AI， 火爆全网的视频神器，随便输个词，比如一只小狗在骑单车，瞬间生成超真实视频，只需上传一张图片，然后输入相应的动作说明，图片里的人物就会立即